晶体厂群联财报的作假风波一直延宕至今。日前高检署则认为程序不完备，因此发回续查。董事长潘建成今天神色自若地接受媒体专访，他自认创业以来曾经遇到五次重大的危机，但危机就是转机。对于司法，他说没有什么好聊的，目前最在意的还是股东的想法。从今年9月以来，群联在股市借券放空张数异常大增。为了反击秃鹰，他说近期不排除召开临时股东会或者买回库藏股。他对群联营运获利充满信心，更发下豪语，三年后一定成为快闪记忆体市场的一方之霸。三年后，我希望群联电子可以成为这个产业界一方之霸。面对群联假账风波一波又一波，这次被高检署认定程序不完备，发回续查。但董事长潘建成可是从来没被击倒过。群联电子呢，过去凡遇到危机，必有大转机，公司有能力可以安然的度过。而且呢，每次度过之后呢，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成长。投影片洋洋洒洒列出他创业以来遇到的重大危机，而每次过关就越发的成长茁壮。去年因为假账风波再一次重大打击，但群联今年营收获利创新高，公司在风雨中信心满满，前三季缴出亮眼成绩单，每股大赚22.7元，对明年更不悲观。所以对于第四季，我个人认为我们符合我们的预期，获利还是维持一个相对好的一个获利，明年整年度不悲观。被称作最娃娃脸的董事长潘建成是位马来西亚侨生，26岁在台湾创业，32岁营收破百亿，今年群联的营收更冲破400亿大关，他的人生难关不少，但每次都选择正面接招。如果借鉴还是太这个夸张，张数增加，公司也可以选择开个临时股东会啊。库藏股呢，非不得已，我们不会去积极实施库藏股，但是如果很过分的话，我们还是会去实施。因为自九月以来，群联发现融券做空异常增加，因此祭出这两招来因应。潘建成打算继续坦然接受司法调查，并回击股市秃鹰，就盼股东不要失去信心。记者朱月英、杨颖哲、新竹采访报道。